Surprise！穆老师。 我我只是想好好做顿饭，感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照顾，没想到搞砸了，所以我觉得丢人，才躲在那儿的。穆老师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穆老师，我帮你收拾好了，我先走了。等等，晚饭搞砸了，你拿什么当礼物？ 穆老师，你想要什么礼物啊？咔,咔咔咔咔咔！明威啊，你在傻笑什么？明花公主和太傅现在都快生死诀别了，你的悲痛呢？导演，对不起，我酝酿一下情绪。走。 昨天嗨过头了，现在完全入不了戏。明威，拍完这几场戏，一旦首府就要杀青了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有些演员一辈子只有合作过一次。 也就是说，杀青之后，我们很有可能不再见面了。 可以再来一次吗？OK 太。太傅无罪之有？这世上再无他人能像太傅一样，处处为民法着想，倒是我。 从未为你付出丝毫，却累你至此，能与太傅相识，名化此生，别无遗憾。 若有来生，愿你我不再相负，不再错过。若有来生，暮云必抛下所有，只求与你一生相守。